快起来。嗯，干啥呀你？干啥去了？这不是做梦呢吗？你看你这俩超发火干啥呀？清醒来！咋的了？你干啥呀你？睡觉呢是吧？你看我这睡姿吗？睡美人吗？搁这？这睡觉呢吗？啊？不是困大劲儿了，就躺着就睡着了。我问你刚才干啥去了？你说是刚才啊？刚才干啥去了？啊？刚才啊，刚才我上趟厕所，上厕所去了。那我搁院喊你，你没听见吗？你还喊我了呢？我的嗓子都要喊冒烟了，你没听见呢？啊，那我能听见吗？我没在咱家上厕所。你跑谁家跑顺腿了？什么嘛，我就跑谁家跑顺腿呢？我寻思上趟厕所吧，我寻思上哪上去呢？我就琢磨，哎，对，我在咱家那苞米地上的，跑苞米地上厕所去了。啊，我就寻思吧，哈，这多少这不也是一点肥料嘛，哈、啊，我就想起李白那首诗了，就“肥水不流外人田”嘛。啊、哦，因为这片土地是生我养我的土地，我对那片苞米地特别有感情。看那天空，哎，那空气，那给我扯用不了的，太好，嗯。上完厕所干啥去了？上完厕所，嗯，上完厕所，那能干啥去？我问你呢。是啊，能干啥？告诉你能干啥去？我回家呗。对呀、啊，我不也得回家吗？我不回家，我搁苞米地干啥呀？对对，我也回家。嗯。那你咋没回来呢？是我不是上完厕所刚扭身要回家吗？就在这时候，老伴儿出事儿了。啥事儿？哎呀妈，出大事儿！电视里那 UFO 你看过没？这扯那用不着的。不明飞行物，在我眼前嗖这一下子，那咋？你猜啥玩意儿？耗子。你咋知道呢？变，不是变，确实这么大个大耗，那是耗子吗？那猪羔子。哎呀妈呀，你看的角度不一样，你在这面看这挺大，你看我是这面这么大个耗，这么变。这么大耗能把你吓那样？我就天生怕那玩意儿嘛。就怕了。你说我遇见耗子，我应该咋办？为民除害呀，对呗？我为民除害，我得逮住他，我就追他。我一追这耗子，他就跑，他跑我就追。哎呀妈，这耗子我太厉害！农村那苞米地那垄，咱家那是不是得有正宽？嗯，这耗子嗖一下就过去。哎呀妈，那我给你学学啊，咱家板凳。你瞅眼老伴啊，就那耗子离挺远，嗖一下过去。哎，我一看他过去了，我也不能让人笑话我呀，我也嗖一下过去。哎，老伴，你说这嗖，哎呀妈，那就和跨栏一模一样，那速度太快了。刘翔看着都得气死了吧？咋的呢？你比萝卜丝儿都快了，他家刷刷的。不是啥呢，我就几步就给他超过去了。超过去之后，完了你，我一回头哈，一瞅他不跑了，他拽了。可能是拌苞米顶上把脚给崴了。啊，那他当时没这样去追你吗？啊！追啥追？他就坐那瞅我，他瞅我，我就瞅他。我能在乎你？我越瞅我越来气。我后来我啪，一脚就给他拍那儿，拍死了，是不？嗯，准呗。准。好，来，来刘能来，把鞋穿上，走。我从小长这么大，我就没见过那么能跑的耗子。鞋穿上，走。不是，带我看看去。大灯，你别走。大半夜上哪去找？找不着了。找不着了是吧？对，找不着了。埋上了吧？
你咋又知道了呢？是埋下了。我寻啥，老伴儿，你听我说，他咋的？他也是一条生命啊，入土为安吧。我草草的就给他安葬了。不行，嗯，挖出来去。按照规定，我给得给他火化。不是，那得请人，这找不着了，上哪找去？我告诉你，刘能，嗯，你今儿要不说实话，明儿我就给你火化了。说啥呀？我告诉你，刘能啊，嗯，我刚才我可出去了，我可啥都看着了。你是自己坦白还是等我说出来？不是啊，你都看着啥了？我啥都看着了，但我没看着你。你干啥去了？啊，没看着我哈。嗯，那就行了。说吧，干啥去了？那我说啥？我说啥呀？不说是不是？有啥可说的？不说是不是？哎呀，是没有用说呢。干啥呀你俩？说不说？我问你呢，说不说实话？刘能说啥？你看你俩，我给你俩啊！我告诉你，贺不家家你说不 说, 说, 不说没完了？说不说？不是，不怕我了是不是？别你说不说？说不说？我说行不？说干啥去了？哎呀，要不咱俩没完。你这做这事？我爸哈，我确实是出去一趟。是全是原先上厕所那都瞎编的，我看着谁了？我看着谢大脚了。看着谢大脚了？嗯，跟一个男的搁那黏黏糊糊唠嗑，但是我保证那男的绝对不是长贵。你说是真的吗？我当这种人我能骗你吗？这真的，确实真的。那男的谁？那也不好说呀。咋不好说？让人都听着咋整？谁听着就咱俩。我告诉你，你可别说。但是我得找个没人地方，闲人免进的地方告诉你。上哪儿去？快进被窝。你咋那么多事儿呢？哎，我们特别想看后面这段，不往下演了吗？前面这段也很精彩。没错，有请三位评审继续点评。梁宏达老师，从情节设置来讲呢，等于给张瑞雪设置的空间、发挥的空间不是很足，只是后边她上炕那一段，能看出她表现农村妇女这些动作呀、心情啊，各方面是比较到位的。所以我觉得这个小品应该在很大程度上让它更加合理化。你比方说这个刘能，他对谢大脚是什么感情？其实有的时候就如同我们心目当中对一个女神的感觉。谢大脚在刘能心里边是这样一个角色定位，就是我刘能配不上谢大脚，但我又爱慕他，所以我还不能对他有所亵渎之类的，但是我心里确实对他还有事儿，我还要躲着他。如果一开始这个人物进来的时候就以刘能媳妇怀疑你是不是晚上出去可能见着谢大脚了，因为他毕竟他在外边见到了嘛，如果从这儿开始躲着走，这个情节就合理了。张春老师，那么现在这个瑞雪呢，我个人感觉在这次你扮演农村妇女比你上一次呢就好多了，我觉得要进入了一些了，但是总还不如你演城市那个青年更好一些，这次我觉得入戏入多了，这是我的感觉。最后本山老师，这戏就有点眼漏在哪儿呢，就像你发生了什么似的，回到家里尿悄就睡着了，很安稳的睡着了，回到家问你去哪儿了，一点一点套，最后你看着谢大脚了，你就直接点他，我可看着谢大脚了，是搁哪看着呢？啊，我怎就没看着呢？嗯，哎呀，太可惜了，你往这样走，你往这样走，那怎么还行啊？你这就好看了，因为你后边撒的谎又看到小耗子了，搁苞米地里跨来了，这那，这都安排的戏有点大，所以说呢，就是使这个人物这个事件呢是有点发飘。我倒对这个演员呢，他你的演表演状态呢，应该就是对演这个农村妇女这个状态很好，就是这是，我从你上场到进入你这个角色。因为你比这个刘能媳妇这个角色年龄差的很多，是不是啊？所以这个演得很好，分寸也很好，他不错的，就把这个人物农村人物把握的还是相当不错的。谢谢老师。好，谢谢王小丽的精彩演技，谢谢，谢谢，也谢谢张云雪，谢谢。